能往前开吗？别碰到，别碰到！房车可怕的不是限高，而是路边的树杈。事情是这么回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蓉儿明天回来，但是我现在有一堆脏衣服，我不能把脏衣服留给他，所以我今天得把衣服都洗了。这儿正好加水方便嘛，就在这儿把衣服洗了吧，不然明天换了驻车地，能不能加水还两说呢。现在水箱有不到一点点半箱水，咱们正好测试一下，洗一次衣服它能用多少水。咱们先去把水加满。白天不洗晚上洗，活该出事。前面亮灯的这就是卫生间啊，加水就在这儿加。为啥要把车开过来呢？因为一会儿洗衣服的时候也得动车，这个停车场你不能把那个灰水给人家弄到停车场吧，所以我去找个下水道去洗衣服，也不远。反正要动车，就不如把车开过来加水，这样就不用那个长水管了，直接短的就可以。OK， 水加上了，先把它加满吧，加满看洗一次衣服用多少水。哇，这个贴纸果然是夜光的。从大门出来，这儿有一个下水道。小朋友停下车，发现我去，这有棵树啊，在车里没听见撞到的声音吗？哇，就差一点，你看，从这边看，就几厘米了。我停在这儿，打算这儿有一个下水道嘛，停在这儿打算洗衣服。离得太近了，感觉再往前开一点就会撞上去。门都开不了，门只能开一半，已经撞到树上了。哎呦，就这样上去吧。哎呦，肚太大了。现在水是满的啊，刚加满。咱们看洗一次衣服得用多少水？之前感觉还挺费水的。第一波。先洗2个短袖，哎，没开电源，逆变器、洗衣机、电源。29分钟，哎，没放洗衣液，等一下。OK， 开始。开洗了。哇，这个晃动，它在脱水，呀，搞得我手都在抖。终于洗完了，2件短袖，看一下水吧，才半格吗？这么点儿？不知道准不准，反正就下去这么点儿。洗之前是加满的，就挂这儿吧。衣服是洗完了，这还得开出去呢。
这样倒吧，别碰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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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往前开，能往前开吗？别碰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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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碰到。开回来了，应该是没碰到吧，我也不太确定。反正车内是没听见响声。我感觉房车限高其实不可怕，可怕的是路边的树。路边的树杈子很容易就刮到车身了。